美丽的青岛，来到美丽的大宝岛视频。是杨松杰，然后我的兴趣爱好的话是街头唱歌，在业余的时间经常会走到青岛的大街小巷出来街头演出也特别喜欢青岛的这种文化氛围，也非常感谢青岛能给我们这么好的一个机会在青岛的各个街头各个广场进行演出。今天的欢乐将是明天永恒的回忆。啦啦。